女友贴心帮洗车，尽量成为名誉苦无泪。老公，我今天下去看人车，我才发现你车好脏哦。我已经帮你洗好，有一天我去做美容保养，我要去拿车，他说：“哎，陈大哥，你这漆很怪。”我说：“怎么样？你的漆都雾雾的。”周一至周五晚间10:30，1/2强。